韩国知名女模特韩慧珍回忆起她纽约工作时认识的初恋男友。3月25日有韩国媒体报道，24日播出的综艺节目《我家的熊孩子》中展示了韩慧珍参观米兰时装秀的场景。米兰时装秀结束后的这一天，韩慧珍在一家1696年开业经营320年传统米兰食品的餐厅里会见了初级模特金城厚和白俊英。吃饭时，韩慧珍问后辈们，你们有女朋友吗？白俊英听后表示他在韩国，并透露自己无法邀请女友参加时装秀，因为他是大学生。金城厚也回应道，我有女朋友了，我和当时认识的朋友交往了一年。金城厚问韩慧珍在纽约工作的时候有男朋友吗？韩慧珍说，他在韩国，他是我认识很长时间的朋友。与此同时，韩慧珍也坦白道，我在纽约的时候，那个朋友是我第一个男朋友。此前，去年一月出现在《甜蜜的兄弟》申东烨频道中的韩慧珍，曾提到过自己的初恋男友。申东烨问道，你不是在20多岁的时候遇到过一个人吗？如果近20年后再次见面，会是什么样子？韩慧珍回答说，我想我不会真的想见到他，他是我的第一个男朋友，我们恋爱了很长时间，7年了，最后分手了，他现在大概40多岁了，所以我想我希望他保持原来的样子，因为现在我想我已经失去了太多的世界。对此，申东烨说，如果你亲自见到他，他可能会变化很大。韩慧珍说，那个哥哥很平凡，所以他不像我，他现在过得很好，他已经有了一个孩子。申东烨对此很惊讶，问道，你在找这些吗？韩慧珍说，我不是在找，但我最近和模特朋友们一起参加了乔迁派对，他们告诉了我这件事。对于韩国知名女模特韩慧珍透露自己的初恋男友，我们谈了7年，最后分手了，